谁说铸铁锅一定挡坏坏？谁告诉你的？我们今天在意大利夸口最新技术轻量化铸釜锅，只有铸铁锅三分之一的重量呢。那另外导热的速度完全把它提升了300%。铸铁锅最知名的料理呢，就是一个无水锅，这里面是一滴水都没有加，包含挤水钉的设计，让我们原汁原味，美味不流失。我们这个鸡汤呢，它也是没有问题，你只要开小火就有大火的效果，这个煮了10人份绝对没问题。辣味饭、八宝饭、鱼皮，我们都不用担心它会粘在锅子上面。各种料理煎、煮、焖、烧、炒、炖、卤，让我们轻松搞定。它还有一个合金的 IH 导磁技术在上面，这种炉具它是通通都可以用，不挑炉具的。